个贴纸呢是用来做定位的，确认一下我的影片范围，看一下，看起来好像还可以再过来一点，对，好 ，OK， 那，我们今天呢，要教大家调油，那这个调油呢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当然可以再准备更多。好，就是如果说照我自己的调油方式，那其实我用了大概七种配方。好，那这七种配方其实里面的油，其实主要是应该这么说好了。以油画来讲啊，油就是它的重要媒介。那油里面的每一个特质的差异，它其实就去强化，然后它就去帮助到这个画在画的过程里面，或者是说这个油它所造成的影响哦。比如说像早期我在实验的时候，我的油其实并不是非常非常精准，或是说在实验过程里面，其实有很多其实是不好的案例或者范例，好，那它就会造成可能画面很容易泛黄，对，那又或者是说油里面造成，比如说它变成好像只是一层薄膜的概念，那它就很容易造成一种皲裂状态，对，就是各种可能。对，那所以在画油画的时候，说真的，其实油非常重要。那我们今天基本上我准备的油有几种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基本上会只用到三种油，对，就是主要的三种。那这三种说真的，其实也是比较常见的啦。好，那当然比较常见的当然就是石油精。那我用的这个是牛顿的石油精，对，那也有老人牌的，对，也有老人牌的石油精，对，那你要说价钱吗？或者是其实落差不大啦，就是一个。好，那刚刚，影片断掉，因为手机过烫。好，那我们继续，就是我们用的这个亚麻籽油呢是比较好的哦，熟炼亚麻籽油，那这是轻质的，那还有另外一个是重质的，那重质的其实特殊情况才用它。那种植它是非常非常的浓稠，对，它是非常非常浓稠，包括你看这上面这个油漆就知道，它厚厚的一层，对，那其实这么说好了，就是我们上次应该说第一次上课，当然那可能太起初，所以有点不是那么清楚，大家未必会记得，就是油画呢，基本上，比如说像我们刚刚介绍的石油精，它是属于挥发性油，所以挥发性油就是，它就是放在空气中，它就会慢慢挥发掉。对，那像我们刚刚后来介绍的这种，就是熟炼轻质亚麻油，这种就是干性油。那干性油其实说真的，其实分很多种，像我之前举例，就是我早期在实验的时候，其实最常
最常跑台北去买的油就是罂粟油，对，罂粟油。好，那罂粟油它其实是干性油里面算是品质又比较好，那透明度，然后流动性，这都是好的，都是很好的。好，那比如说像外面啊，你可能会常常就是买到这种玻璃瓶的随身瓶，哦，这种随身瓶，然后就是老人出的，哦，那它就是有各种不同的油嘛。那当然看上面的介绍真的是一种方式，那我觉得介绍是一种没错，但是你总是要实验你才知道这个是不是你要的。好，那包括我教给各位的这种调油方式，其实它是说真的已经算是一个比较简化版的。好，那在这简化过程里面，当然还是有所妥协啦，就是你如果去像我一样去调配到七种配方的时候，你画起来的时候你会发现，那油真的又更好用，对，还是有差。好，那比如说像外面常常会买到的就是一个，我给大家看，好，外面最常遇到的就是这种精致亚麻油，精致亚麻油。那精致亚麻油说真的是，看这是超久的。有的是，比如说像我去展览，然后手边没有带油，然后但是因为运送过程里面可能会有一些毁损啊或什么的，那我就需要现场处理，我就买一些现成的一些油来稍微调配一下，但是还是要调配，对。好，那比如说像这个油画调色油，那这调色油就是现成的，它就是已经调配好了，它就是帮你亚麻油加松节油，就这样。对，这是最常见的。那大家在画油画的时候，通常也都是买这个。对，这是一个比较常看到，然后比较大众型的。对，就是你不要把油画搞得很复杂的话，那你就买这个。但是说真的，其实不搞得那么复杂，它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你就只能受限于它。哦，而不是你去把它发挥到100%的极致状态，对。好，那所谓的精致亚麻油，它就是很像那个夜市的牛排，什么特级牛排或者是什么特级什么之类的，就是特制什么，对，就它其实就是一般的啦，对，哦，它就一般的。好，那它其实都有分号嘛，那记得就是请指名认证，就是熟练，好，熟练，对，熟练。好，那这都是干性油，对。那在这里呢，我们要用的凡尼斯叫做丹马凡尼斯。那这丹马凡尼斯呢，它基本上就是一种很常会出现的，就是大部分如果老师要教调油，大部分都会指定用单码，然后就把它加到调和油里面，哦，那它是最常见的，对。好，那只是呢，它会增加你画面的光泽，就是会油油亮亮的，好，所以你可以去考量跟考虑说，我的单马凡尼斯到底要加多或加少。好，你如果想要让你的画面亮一点，那你的单马凡尼斯就可以加多一点。你如果不想要让你的画面亮亮的，你的单马就少一点。那单马加进去，它有一个好处是，除了保护你的画面，让你的画面更加坚固以外，就是还有就是它会让你的画更快干，这也是一个关键点。好，那外面其实也有卖这种大的，对。
大的我记得也都大概是400多块吧。这个我也不知道几墨，哦，200墨，然后这应该是500墨，所以是吧？被遮住，应该是500墨，200，我也不知道哎、欸。你如果它是500的话，假设如果这是200的话，那这划算很多、啊。假设这如果400多，你看我这如果倒进去，200墨倒进去，可能也才。可是说真的，其实是要看它到底容量多少，对吧？好，今天不是来讨论它的容量，还有买哪一个比较划算。好，这个到时候你们可以再仔细的去看一下。这被贴住，很想把它拿开看。它应该有洗。好吧。是不起来。那这是比较好的凡尼斯，就是描绘凡尼斯，稍微贵了一点点。那它也可以，总之呢，它也是增加画面的持久性呢、啊。好，那就是也是保护画面，对。哦，描绘凡尼斯。那如果你要高级一点的话，你就可以买好冰的。对，但你要说价钱吗？其实，如果这样看，好像说真的，其实差不多哎、欸。我觉得，你看这500墨，真的，那这500墨，200、200、600。假设这如果一罐150、300、450、450、450，那这如果300多就很划算。突然又开始算起来。好，那好冰的这个凡尼斯呢，它其实我觉得还蛮好用，但是就是如果说你照价钱的话，它当然就贵一点点，但是它品质就毋庸置疑啊。对，好，那其实我还蛮推荐大家一种，就是消光凡尼斯。哦，这其实大概是我从好几年前我在画，哦，大学的时候我在画油画的时候，我就使用这个。哦，因为我觉得它的好处是，像这样一罐大概差不多。哦，说真的，其实有点太久了。买有点久，我这几年比较多时间在教课。哦，这罐你看到现在，惨了，这罐还没用。好，那它加到我们的画里面呢，加到我们的油里面，就是帮我们把画面的油油亮亮给减少。哦，我自己不是那么喜欢我的画亮到那个反光看不清楚画，对，就不是那么喜欢。所以其实我都会在我的油里面加这个消光凡尼斯，对。那我们今天没有要用这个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拿下去。那，哦，上次有跟大家讲过，以前有去过那个某个艺术家那里，那，然后也不知道是真的假的啊，就是他就跟我说他油是自己煮的。不过我就记得那个名字叫做 Mastic， 好，那就是乳香凡尼斯。那凡尼斯到底是怎么来的？它其实就是树脂，哦，就是树的汁液啊。对，它是树的汁液，只不过他们是
淬炼后。那这个是、算是油画界的 LV， 就是老荷兰、老荷兰他出的乳香凡尼斯。那这个乳香凡尼斯呢，这一罐真的是不便宜，这一罐2940元，但是基本上啊，它其实不需要用太多、因为它的品质是超级好的、用一点点就够了、那会用量那么大的其实是有、比如说拿来做保护，然后拿来调油、对，好，那它算是亮面的凡尼斯、凡尼斯基本上有分就是亮的跟亮面啊雾面，就大概是这样。那大部分都是偏亮面，大部分，对，就是少数，除非特殊情况，你想要让你的画看起来比较亮亮，那就是用消光，对。好，那这边等于是跟大家稍微讲一下，油有分哪几种，那我常用的大概是哪几种。那没有一定非得要现在此时此刻你就去买，因为说真的，我那些油其实也都是我这样从大三开始，然后慢慢的实验，慢慢的调，然后慢慢的增加，慢慢的减少，然后最后取得一个平衡，就是我觉得是最好的状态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今天呢要用的工具呢，有杯子，然后有漏斗。好，那看这漏斗就知道用了好几年了。对，就是因为油它其实会残留在上面，那它就会稍微有点泛黄。对，那杯子有点廉价的塑胶杯，那是去年还前年的时候，带学长姐们调油的时候，然后其实你用布丁杯也可以啊，那是我那时候买的杯子。好，那然后我们说我们要准备一个玻璃瓶，对，我们要准备一个玻璃瓶，那是玻璃瓶，你可以用各种，或是历史悠久的消光凡尼斯的瓶子，对，就是留着继续用，很好用，而且这种很耐操。因为你说真的，其实你用到你把它调到那个塑胶瓶，很容易软掉。然后有些塑胶瓶它的塑胶太单薄的时候，那个它就会坏掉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先来教大家一般的调和油，好，一般的调和油。那一般的调和油来说呢，基本上，我先卡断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教大家的是两种，基本上有两种油的配方，分两种油啦，应该这么说。对，就是一种是我们画画使用的调和油，对，画画使用调和油。那你就可以用这个杯子去抓比例。我不是用重量，我是用它的量。倒干净，不要浪费。地球资源有限。好，那我就会再把它靠着，把它靠着，然后这是一杯，满满的一杯。哎呦，对，每次都这样。
个很长的现象，就是水出来、流出来、倒出来，很长的现象。那这时候你就要准备厨房纸巾，对，厨房纸巾。那厨房纸巾它的好处是，它不会有棉絮，对，它不会有棉絮。所以你如果在你如果厉害的话，其实是可以挤出油的。对，有些人会觉得较强，说真的就是不想要浪费，就还可以用。包括这纸巾，这都是再利用的。那你要顺便清桌子上的油也没问题，因为石油精它其实是一个比较伤、比较侵蚀性的，对。好，那刚这个比较老的石油精，就是开很久的这个用完了，那这瓶子也可以留着用，对，也没问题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用的就是调和油嘛。那调和油呢，就是石油精2杯，2杯。我还是会稍微把它挡住啊，因为它是挥发型的，所以它在空气里面，它其实很容易挥发。好，这次要倒快一点，好，稍微少了一点点，2杯，对，2杯。那接下来呢，就是用精致亚麻油，轻质。反正调油的时候就是很像在做实验，对，就是一个加一个，一个加一个。好，那这个有点太多。其实照理说不要倒回去啊，因为你刚刚里面有那个石油精，我没关系。好，多少呢？2/3杯，不满一杯哦，2/3杯。有时候这个你也在改豆砍倒放，它就会流得更干净一点。然后这过程里面就可以准备，哎呦喂呀，好，太久没用。凡尼斯的问题就是它很黏，然后它干很快，所以它很容易常常呢，所以它把我们的盖子咬住，对。好，那单马呢，基本上半杯，就是1/2。你会发现石油精比较多，然后后来的这几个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。OK， 那我们就卷上呢，这就是我们的调和油。你这个调完，如果你跟我一样用这种什么小米酒的玻璃瓶用的话，如果你家里有爸爸有妈妈会喝小米酒，如果你拿
你拿它的玻璃瓶来用的话，你记得，一定要写标签，不然你拿害它喝下去。对，虽然说这味道很不一样，但是喝酒醉的时候，没办法保证不会喝它。对，好，就是真的啦，这个安全第一很重要。虽然说好像听起来好像有点滑稽，但是哎，颜色实在太像，真的很像小米酒。对，好，那这就是我们的调和油。好。记一下日期，为什么要记日期呢？因为我们要做实验，就是你要记得，他在这个时间里面，那他过的一些时间，这个油它的变化，泛黄的状态跟时间，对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要调我们来调另外一种油，叫做清润油。清润油是干嘛的呢？清润油是拿来，比如说，我今天在换颜色，我今天在干嘛？分心，就是打开盖子，很容易分，我真的是不能分心，拿盖子我就分心了，就想不出来。就是清润油，就是我们在换色，我们在洗笔之前，我们用的油。去点，但是至少有看到日期。好 ，OK， 来，洗笔换色之前，好一样，烧越快越好，真的，越小心越流的到处都是。那正常来讲呢，清润基本上是三杯石油精，哇，细啊，这个杯子太大，流出来，那是 NG， 没办法 NG， 就是已经拍了，没有剪接板。瓶子太小，瓶子太小的时候就会有这种问题，还是要给他。啊，在倒的时候真的是要小心一点，确认一下你的玻璃瓶够大。好，那没关系，我还有一个骨灰级的瓶子，骨灰级。骨灰级的瓶子来了，你看是用，从我记得这个大概是我研究所一年级用到现在，
我不知道几年了，就一直重复利用，反正它又没有坏掉，好好的。我记得你的漏斗要对着瓶子里面，不然你就留到桌上，跟我一样。我是也没有在外面啦，只是那个瓶子太小，所以流出来。好嘞，刚刚倒了两杯，对吧？麦浪灰，哦，粒粒皆辛苦的概念。滴滴接资源，你说会不会有杂质？不会啊，那杂质在卫生纸上面，纸巾、厨房纸巾上面。两杯，第三杯，我们这样调到这里，大概你的这个这一桶石油精已经差不多 快要见底了，好，这是正常现象。但是啊，这么说啊，就是你可能会觉得哇，用好凶哦，但是我跟你讲，你调了这一次油，那个基本上可以用。至少半年以上，看你有没有认真画画。很认真画画呢，大概半年。没有很认真画画，马马虎虎，可能大概那个油可以用个两年、一年都没有问题。对，我以前是每半年就调一次，都是那种大瓶的，还没有那么小米酒那么小瓶，都是那种1000cc 的。大概用半年差不多，但是半年大概可以画好几十张作品，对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我们需要借用。其实，如果你有那种。我记得我们有买普通的亚麻仁油，我差点重本给它下去，会有点浪费，不需要。用这个夜市的命名方式，夜市牛排的命名方式就是精致亚麻仁油。这就是一般的亚麻油，然后这个照理说基本上一杯，但是我是觉得它应该，我是不知道倒到天荒地老，塞住了，这叫心血管疾病，还是那什么？好，算了，不讲屁话。我就慢慢倒，真的是血管阻塞。我对啊，有讲，就是吃太油，油炸的啊，吃太油，就是血管很容易阻塞，就大概是这样。血液输送的非常非常缓慢。好，
好的，没办法，我的普通亚麻仁油好像没了。一杯，3:1，总之就是3:1。那这时候就只好重本一点点。稍微补一点点好的亚麻仁油，那好的亚麻仁油就不用那么多，主要是因为它的粘稠度。那清润为什么要加亚麻仁油呢？是因为石油精其实是很伤鼻毛的，它其实是具有侵蚀性的。好，那你如果纯粹在换颜色，你在调色，你在洗笔的时候，你纯粹用石油精的时候，你的笔毛很容易受损，对，所以不建议。所以这也是我后来实验的，哦，稍微加一点点亚麻油进去，哦，它对于我们的笔毛的防护是更有帮助，有点像润发的概念，对，好。那记得啊，我们的调油都要使用前摇一摇，均匀的摇，摇一摇。对 ，OK， 那我们的调油就完成咯。那等一下我们要来做实验 ，OK， 好了之后摇一摇。这是我们今天调的，那记得一样，你要在瓶子的位置找一个空地，写上，那瓶子已经年久泛黄，然后又有猫毛、狗毛，清润，所以润就是它是拿来润笔用的，对，清润以前是染的，哦，我的油其实有一二重染、轻染四种油，对，就是重染、轻染，那个以后有机会再教大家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是调好了。那我们现在来进行下一个阶段，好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就进行到了，一变魔术就，就到这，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要来在纸上做实验，或者在画布上面做实验。如果你手边有画布的话呢，你就把它拿出来；如果你手边有纸呢，不同什么纸都没关系，你就想一下。未来你有可能在这个纸、这个基底材上面上色，哦，你都在上面做实验。对，那这个实验呢很重要。哦，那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，拿出一支笔。哦，那我刚刚已经把调和油、调色油，好，装到显晶的瓶子里面。好，那我已经把清润的油装到人参瓶里面。好，那这不是打广告，这就是这些玻璃瓶呢，在你喝完吃完之后，那清洗干净等干之后，它其实可以再重复再利用。那当然你如果用不到，那当然就把它回收。好，那如果有需要可以再跟我讲，我还有。
那不是身体虚弱了，是因为之前车祸哦，那就是有朋友送来，就是给我补身体的。好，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来实验一下。好，我们在这里面，大家眼前现在这边有两种基底材，一个是木板。这木板大概是什么时候？这是我大学，哦 ，N 年前了，大学时候的木板，哦，打底的。好，那这上面呢，其实等一下会顺便讲一下基底很重要。哦，这上面呢是用了 P 土。哦，以前不知道，哦，就是想说，说真的，其实很多很多未来啊，你们在画画的时候，说真的，很多人都会拿 P 图来画，来打底，但是以为都是白色，撅手也是白色，哦，以为那个 P 图就能取代撅手，其实是没有，而且没办法，哦，那它是完全不同的材质 ，P 图很硬，然后它其实很容易剥落，好，哦，那总之呢，你看一下，我刚好稍微清理过一下，你看。它其实就是一层，有看到，哦，它可以撕起来，它就是一层皮，哦，所以它其实说真的，其实你画在上面是非常非常的危险，你的画哪天就会剥落。对，那接下来我们就在这上面涂上油，那这上面其实它有不同的质地，那还有纸也是。你就涂上去，有涂好多层的，跟只刷一层的。这个已经有点看不到，涂在旁边。好，涂完呢，你就把它盖起来。说真的，避免它挥发。接下来呢，好吧。预防我们老人痴呆，请先注记一下。那为什么要注记涂几次？因为涂的次数会影响它变黄的可能性。就是要观察，这里是涂一次。OK， 接下来呢，我们要用清润油，用不同瓶子装是，我觉得避免自己忘记。那你说，到底哪一个是哪一个？那你就用你的直觉，你就觉得，调色油它是一个比较少用到，然后它比较重要，所以我把它用胖胖。宽宽的瓶子把它装起来。好，那我会故意刷比较大的范围，主要是要看那个啦差异性。一样，预防老人痴呆。
们也可以稍微把它注记起来，把它位置稍微标示起来，因为清润油说真的，它其实是相对的。其实 不太容易泛黄的，哎，已经看不到了，好，稍微用起来。这涂几次了？忘记了。真的是老了。应该基本上它就挥发掉了，基本上是看不太出来的差异性。好 ，OK， 好，你可以在，你可以在纸上，你可以在画布上，但最好啦，画布一定要，对，就是因为你必须让你自己知道哦，我用的这个油，它在我未来我会画画的基底材上面，它会有什么效果。OK， 好，不对，我不应该这样拿走。再一次，这样没有节目效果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实验到这里。好，好，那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我们可以看一下在画面里面，我们请导播拉近一点。OK， 好，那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，就是这上面有我，这其实已经是做了好几次的实验。好，那后来换到这个画布，那这画布其实不是什么很好的画布啊，但是它已经跟了我几年了，2012年到现在九年，对，就是不管搬到哪，我都把它带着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。我在画面里面其实我有做实验，好，那比较容易黄的油我就会去调整它的比例。好，比如说像在这边我刚刚说的，我其实我有四种油，重要的油，调色油，然后清润油，然后重染清染。那我在这边你会发现奇怪，莫名其妙为什么清染比较黄，对，然后这也是有打过底的，有做打底的实验。好，那这边这就是我的调油实验哦，你要把它清楚的记录起来哦，这很重要，因为你才知道，而后你才知道哦，我在后续我可以怎么样调整，对，去避免错误再发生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下一幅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看到这幅呢，你可以看到是，等一下呢，请同学。试着一样，在纸上，在布上，好，你去调，用我们刚刚调的油，然后你去调颜料。调颜料的时候呢，你去把它刷上来，刷上来，刷上来。好，那你就可以看到那个不同差异，不同的颜色，明明就在同一个基底上面。好，包括你看，我还有金箔上了防护漆。那当然漆稍微有点泛黄，这都是可以观察的现象。好，那没有上
没有上漆的呢，那个金箔稍微比较暗沉一点点，没有那么亮。好，这些都是值得我们观察的哦。好，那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哦，所以建议大家等一下你可以选几张你觉得哦你会画在上面的基底材，就是不管是素描纸啊、水彩纸啊，然后比较轻薄的，或者是磅数比较高的都没关系，好，去做实验，好吧？好，那我们留时间给大家 ，OK。